号。因为你们两个的名字呢，在比赛的刚开始的时候就非常的响亮，因为两位的表现呢都是算是很前段班的吧。那你们两个参加到现在，有没有觉得心里有出了一些状况吗？我觉得我是女状元，我觉得我就是要表现到最好，就是可能女生我就是要最好。你觉得这个标签你会压力很大吗？会，对。所以你那时候的项目游泳，然后百米都表现非常好，对不对？嗯。那你球类呢？练习是不错的，但是比赛就很不稳定，因为我不习惯。OK。对，然后但是就是女状元会被骂，就是只要表现不好就会被骂。对，就是比较被放大，因为觉得女状元应该就是要什么都好，精通。对对对对对。但是其实我是都没学过。那无非应该任何项目都应该觉得很简单吧？其实也没有，因为我像桌球。就是在控制力道的运动，我觉得非常不错。而且你很会很大力的。对对，就是我就觉得应该要我可以全身放开的做运动。对，而且像桌球，一个小小的对桌球，我真的桌球，我练的时候我就跟教练说，教练，其实我也很想上场，可是我觉得这个运动真的不适合我，因为我就是一球一来的时候，我就会想要用力的打，对我就会飞，那个就会飞走。但是所有的项目里面，你没有觉得哪一个项目是练下来，你们是之后觉得结束了这个节目，你们还会想要继续玩的项目？射箭。对，蛮 chill 的。如果另一半去的话，然后你在那边射箭，然后他在那边射不到，因为射箭其实需要花一点时间去适应的。对吧？还是不会在另一半约会，不会。我会喜欢跟蓝队再去一次。哇，好会讲话！你干嘛？你干嘛？会讲话。我们上次很之前有一次，我们那时候好像是看要去看女排比赛，然后呢，小猪黄木野的车在立山那边，然后反正就是因缘机会下，我们就是去西湖射箭，然后就我们两个，我跟小猪去。我们两个同车吗？对，就他载我一起上去。Okay. 我们那时候在射的时候，我们两个完完全全没讲任何话，真的，我们对，我们在那边两个小时，我自己也觉得很酷，就是他射他的，我射我的，然后是完了之后，我们可能看时间，已经过了两个小时，差不多要回去吃饭集合，然后就飞走喽，然后就好，很像不认识，对，所以如果带另一半去射箭的话，我估计我应该也不会。可是他，我觉得要在要很专注，那个专注度要很高。对，而且他那个在山上，我们就会每次去都会有那种自己跟自己对话，你就看到树林里面就很想要，对，就很舒服的那种感觉。因为这个节目，我觉得也认识了很多新的朋友吧，对，对不对？就是感觉包含钱姐也是，然后孟姐你本来就认识嘛，然后很多不同的艺人，因为其实这些艺人都在各自的领域上面都有非常好的发展，但是因为平常可能真的在工作上面是不会遇到的。你们有很意外跟谁同一队吗？你应该很意外跟孟姐同一队吧？就是平常已经一起工作了，然后鹿泉明星还要在一起。我是希望跟他同一队，因为他为什么？他因为我一进去就只认识他，他在我会比较安心一点。OK。但你一开始对于其他女生这些是完全没有接触过吗？工作上也都没有遇过，都没有遇过。然后男生也都没有遇过，因为我算新人啊，我去年才天哪，那你是不是紧张到爆炸？对啊。就是第一次在那个实境节目，所以你有觉得很庆幸认识到谁吗？如果这么多人里面，都蛮庆幸的、啊。别跟我讲一些很公关的话啦，小猪吧，无非啊，无非啊，在现场我讲无非是，对啊，而且重点是你们这一届的都没有那个 CP 感的、欸。没有哎、欸，为什么完全没有？我们没有，我们就是那个姐妹，你说男女的、啊，不一定是男女，有的是姐妹，女的 CP 啊，就可能有啊，他跟小猪啊，我跟猪猪啦，跟小猪有对不对？比较常一起出战，因为我都会住他家，因为我家很远，然后我是主要搭捷运，我们练到很晚都会没有捷运。那无非嘞，翔哥吧。你说贺军翔，因为平常真的不会遇到他，对，而且他真的离我太远。就是压根没有想年纪的部分，我觉得所有就是我如果没有来全明星的话，我根本不会碰到他。那你们一开始看到他会害怕吗？我会，就会有一点距离感，对不对？对，不太敢跟他讲话，因为就是前辈的感觉。那后来怎么相处？因为还是得要沟通啊，因为
上场比赛这件事情就是一个团队的事情嘛，所以怎么突破这个心防？其实翔哥蛮亲民的啦，都会跟我们讲话。你说私底下看到跟台面上看到？嗯，对对对对。说实在的，这个我不得不说，就是第一季跟第二季的蓝队整合的速度稍微快了一些，为什么第三季会比较慢？这个我觉得大家你们可以跟大家稍微那个解释一下，是不是因为新人比较多？就是我们自己取名也很酷，我们叫 Dream Blue，对，然后我们一直希望我们是梦幻队，可是像那个 NBA。美国在打奥运的时候，他们的那个梦幻队，因为每个人都很强，所以要整合的时候有极限。什么意思？所以你是说我们很烂了？不是，你们立刻踩到。不是，也不是实力，就是大家的个性都很鲜明。嗯，哦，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特色，都很鲜明。对，所以我们在就可能我们在打球类运动的时候，这一球我觉得应该怎么样？我觉得应该必须怎么做，可是可能翔哥是不一样的，每个人可能玉哥不一样，对，所以我们没办法，每次都没办法整合在一起。对，但是你们这个整合的过程当中，钱姐有介入吗？因为钱姐那时候我们问她，然后她就说，我觉得我是不是差不多该介入？我说你好像不要好了，因为毕竟她，因为我不知道平常大家有没有看过她带她自己球队的样子，是非常严厉的，然后很凶的。但他对我们这个艺人，对他就是啊，随便啦，你们开心就好，不要受伤啊。就是，但至少帮你们找好教练啊，认真的比赛就这样。钱姐有介入到这件事情里面来吗？钱姐会在比赛的时候，当我们真的可能士气超级低落的时候，他会突然讲一些话，嗯，然后是真的，每次钱姐都是在很关键的时候，就是他不会讲太多，钱姐也不会跟我们私底下聊太多，可是在场上的时候，每次都是我们已经快要那个士气快要瓦解的时候，每次钱姐就是可能讲一句就好。那代表你们耳朵有打开耶，因为很多人在场上耳朵是没打开的。你们都是有打开类型的。我在场上只听得到钱姐的，对不对？嗓门很大，真的。而且你们应该也很 focus 在他身上，对，就是。而且钱姐很爱叫我。吴飞，你的字就妮娜，你们的两个字很好叫啊，而且那个音又可以往上这样。对啊，我真的品浩跟小美哥都没了。对，每次都是吴飞，这里要拦截啊，超球啊，你要快，妮娜上去，妮娜。贴上去什么之类的，这样对对对对，我对现在聊起来都会觉得很好笑，但在场上的时候，其实那个压力是会耳聋的状态，尤其是在小巨蛋比赛的时候是全耳聋，真的。你们在小巨蛋听说下来又开了一点检讨会，是在小巨蛋里面开吗？还是离开了之后？在里面开，我是在里面开，因为那时候比赛其实因为在。你们跟我们比较不一样的时候，是你们是在季中的时候就进小巨蛋，然后是有观众的。其实有，那你们有发现有观众跟没观众的差别吗？我觉得有观众会比较嗨，肾上腺素会比较起来。对，肾上腺素。就是反而会也很会脑冲。对， okay， 也听不到队友的声音。不是，是因为你很年轻吧？可是，而且你胜负心又很强。我跟你讲，我还没访问你的时候，千姐就说：“无非这个胜负心真的太强了。”我就说：“这是好事。”他说。但他可能会打死一头牛，我就想说，好像真的充血速度有点太快了，这样。有一次是那个美式躲避球，其实不是，就是他我其实没有被打到，可是裁判判我被打到。然后之后那个播出回放，我也确实没被打到。可是我那时候他们说我出局的时候，我就真的很火。我是怎么可能？我就在那边，我在因为他一直叫我下，裁判要赶快叫我离场。然后我就一直在那边讲，然后斯坦哥就抓我，然后把我抓过去，然后背对镜头，然后在摸，来，出去，我觉得先来冷静一下。他总没有人抓我。有镜头，那边有镜头，那边有镜头。他真的很多人都会说，这就是一个节目，大家为什么要这么认真？可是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，因为这些选手们他们花了非常大量的时间，所以都想要有好的表现。对，所以每一个裁判的判决对于选手来讲其实都是非常重要的，真的。所以我其实都可以理解每一个选手为什么会有情绪，可是很多人就会不能理解，就是你为什么要这么大的情绪？那你不是艺人吗？你为什么就是不能好好的把自己的情绪控管？因为我们已经很投入在那个运动赛事里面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必须要让大家去知道，说这个事情是很重要。真的，刚有说你们其实加入演艺圈的那个状况其实不太一样，因为吴飞原本是撑杆跳的，
然后那为什么忽然变成歌手？本来在撑杆跳在练习的时候，就会边撑杆跳边唱歌。我真的会。真的，而且会我自己录完歌，然后比赛前自己听自己的歌。哦，就是我其实很像在写日记的歌吗？算是，就是写日记，然后记录当下的那个时刻、那个心情，然后就是比赛的时候会听。而且你一月中才发了新的单曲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你有在宣传吗？没有，搞什么东西啊你？对啊，太忙，发了一个新的单曲。没有，是真的发完的时候，我还是要。一直全明星，所以那为什么不能全明星结束再发呢？因为来不及了，可能就安排就是这样，就时辰就是这样，时辰就是这样。那你现在要不要好好的宣传一下？好，我的新单曲《各就各位预备》已经上线了，已经上线了一阵子了。然后这首歌是在说我体育六年的心路历程，然后希望大家会喜欢。但我觉得今天还是要来一个比较终极的一个选择，这样子，就是如果就是在蓝队里面要挑选一个另一半，哈，要异性哦，你们会选谁？李飞最好是。最好的原因是什么？要讲一下讲一个原因吧。运动很帅。运动的时候很，那私底下是？私底下是小可爱。哦，是小可爱。他是小可爱。偷告白哦，偷告白、哦。可爱。好吧。那如果吴飞呢？硬要选小猪吧。小猪哦、有什么原因吗？因为他很会照顾人。我还要吃饭的时候，然后说：“你要不要吃什么？我帮你夹什么？我帮你夹什么？”他很会照顾我们说的。所以你在感情上面，你本来就是比较喜欢年纪。没有，我只是比较懒惰一点的。那这样你可以接受吗？如果另一半很懒惰。哈，落泪的时候可以懒惰，但是就是如果还是要该努力的时候还是要努力。工作的时候不能一直颓废。所以尹乐如果要选另一半，开三个条件，你觉得哪三个是你一定会要符合的？专情。这个好，这个很重要。这个一定要吧，这个可以就给过，然后再来还有两个。贴心啊。就对你很贴心吗？对，可是他如果对其他女生也很不行，不行，只能对我，真的就跟专情是同一个啦，哦、是吗？对啊，外形上面呢，我喜欢单眼皮高。我就说了，你干嘛在胡乱乱讲？哎、欸，他在乱讲，那个官方没有，我这个是外表啊，个性啊，个性，哦、他是个性是不是，对啊，个性，对、哦、他有专情的这个这样子，对他很专情。那无非嘞，如果挑选另一半，三个条件：短发，屁股要大。气质啊，怎样的气质会吸引到你？就是讲话要有逻辑。你说、吵架要会有逻辑吗？对，就是吵架要有逻辑。对啊，因为这种吵架是你是很吃逻辑这一套的吗？还是我吃逻辑这一套 ？OK， 所以就是他讲话是有照着步骤的这种，你是会听的。對對對對，今天的访问其实也就是让大家，然后也让他们两个更认识彼此，然后也让大家多认识你。这样，然后吴飞出了新单曲《各就各预备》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那 Nina 接下来有什么计划吗？可能就上表演课或歌唱课。然后你们要开始春训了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对。然后你们也要开始，希望大家可以到球场多多支持梦杰。大家刚看着你，然后说支持梦杰有没有？支持梦杰跟赢乐。好，希望你们在那个下次有机会，我觉得蓝队也可以去现场，就是大家啊，好啊，现场看你们。然后我觉得大家也可以在比赛结束之后，然后可以多多支持吴飞跟。赢了，然后会有不同的作品。也再次感谢你们来到我们的名人说生活。那希望未来有机会，如果有机会同队的话，我们就好好的加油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再次感谢两位啦，谢谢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，拜拜。明星运动会中谁最会炒热气氛？三、二、一。大家做过什么最好笑的事情啊？可能就是在颁奖的时候放屁。吴尊，吴尊，举起来！把那个便当要拿起来。Hello C 部的朋友们，我是赢乐，我是吴飞，欢迎大家来追踪 C 部。